好，现在呢要来母亲的手动作分解版。好，那在开始之前有一个小提醒，就是呢，在家练习的时候，动作要跟影片相反。好，那现在要开始哦。在那懵懂的季节，季节就是一个期，好，季节。很多事情我还学不会，学就是一个人在这里，学不会。是你耐心的牵引我，牵引就用手这样牵过来，牵引我，给我依靠和安慰。寒冬为我盖暖被，就是盖被子。再一次，寒冬为我盖暖被。夏日为我拭去汗水。再一次哦，夏日就是流汗，夏日为我拭去汗水。付出从不求收回。再一次，付出从不求收回。从那白天忙到深夜，其实这个倒装句，这是忙碌的意思。好，来，从那白天这个地方很重要哦，就是慢慢升上去到最上面，忙到深夜，踢到深夜再慢慢下来，要慢哦，因为这里的音乐很长。好，看看天上弯着那半边月。半边月就是一半，月亮就画一个月亮的样子。看看天上弯着那半边月。在打手语的时候，最好就是手，眼睛看着手，这样子画面会比较美。半边月，像那母亲的侧影一样美。想就是稍微这样想起来，母亲稍微晃一下，比较有美感。好，想那母亲的侧影，一个人影子在这里画下来，侧影一样就是这样子，一样美。脸这里画一个圆，轻轻的点一下。想那母亲的侧影一样美。推动摇篮的那双手，也推动了整个世界。推动，大拇指这样子往前推，推动摇篮就很像在抱 baby 一样，摇篮的那双手，也就是两个圈圈，也推动了整个世界。好，以上就这样子。如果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就请再重看一次哦。谢谢。